全家被流放东海荒岛，顾府上下哭声震天，只有我低着头，死死压住翘起来的嘴角。东海荒岛，我上辈子就是海边渔村长大的。顾家罪女顾艳宁，你可听清了？民女听清了。哼，燕宁别怕，哥在，到了那边，哥饿着也不会让你饿着。哥，你哪来的迷之自信呀？到了海岛，你才是那个要被我喂饱的人，好吧？那边的海，我比任何人都熟，海盐晒不完，鱼虾捞不尽，珍珠蚌就躺在浅海湾里等人捡，海带能当饭吃，鱼露鲜的能把舌头吞下去。哥，你该担心的是你自己能不能扛住那边的日头喂。孤岛四面环海，风浪吞人啊！去了怕是连尸骨都留不下。可惜顾家二姑娘生得那般好看，怕是要葬身鱼腹。可惜，可惜，可惜个屁！你们知道海盐在内陆卖多少钱吗？你们见过珍珠从蚌壳里滚出来的样子吗？你们尝过刚出缸的鱼露拌在热饭上是什么滋味吗？顾嫣柔，你费尽心机陷害我们一家，以为流放孤岛就能让我们死无葬身之地，可你不知道，这条死路上全是金子。多谢，真的，发自肺腑的感谢你。顾家二姑娘，你倒是走得欢爽。大人误会了，只是不想拖累家人脚程。都怪娘没用，让你们跟着受苦。娘，您听我说，海岛没那么可怕。你懂什么海岛？我懂，四面环海，意味着鱼虾永远吃不完，海风日日吹，意味着盐田晒不尽，那地方比京城好。真的，娘。燕宁，你怎么知道这些？我看过书，书上确实把海岛写成绝地，写成有去无回的坟场。可我上辈子在海边活了20多年，我知道那片海有多慷慨。书上写的是书上的，我活过的是我自己的。咸的、腥的，带着潮湿的水汽和远处海藻的味道，太熟悉了。上辈子每天清晨，阿公摇着山帆出海时，就是这个味道。归家的感觉真好。爹，您看那边。什么？海面上飞的那种白色大鸟，叫海鸥。哪里海鸥多，哪里就有鱼群。你连这个都知道？书上看的。燕宁，从头来过未必不好。爹，从头来过一定好。自生自灭吧。这就是我们以后住的地方。我去找找有没有能住的地方。不用找了，这沙质晒出来的盐是上等细盐。咱们发财了！姐姐，你在做什么？下笼子，明早来收，保准有鱼。燕宁，你何时学会这些的？天生就会。这些在京城酒楼里一盘要10几两银子，在这里免费。哥，跟我去西边砍木头，鱼寮得修，不然下雨全家泡水里。爹，您身子还没好全，今天就歇着，帮我看看北面山坡上有没有淡水溪流。这里需要补上。东面礁石滩开盐田，南面浅海湾养珍珠蚌和海带，西天搭晒鱼架做海鲜干货，北面山坡种菜，自给自足。为父做官半生，竟不及女儿一双手。爹，这不是本事不本事的问题，您是被冤枉的，从来都不是您的错。如今是否清白已经不重要了。重要，等我在这座岛上站稳脚跟，一定查清真相，还您清白。盐田是重中之重，利用潮汐引海水入池，分3级蒸发：初池蒸发、中池浓缩、中池结晶。这是上辈子阿公教我的日晒3蒸法，出来的盐洁白细腻，颗粒均匀。这是盐，比京城盐铺卖的还白。内陆粗盐1斤300文，精致细盐1斤要1两银子。咱们这盐的品质，定价2两都不亏。第一批盐50斤，包好存起来，
等待与外界接触的机会。别急，买家会自己找上门的。这是海上，迟早有传来。盐这么好的东西，不愁没人要。姐姐，被流放也不是坏事。嘘，这话别让外人听见。顾艳柔，你以为把我们扔到这座孤岛，就是把我们扔进了坟墓？可你不知道，这座岛是我的金矿，而你亲手把我送了回家。岛上并非完全没有人，南面海湾再往东走半个时辰，散落着几户渔民，世代打鱼为生，跟外面的世界几乎没有来往。流放犯，在他们眼里，我们跟瘟神没什么区别。有来有往，这就是开始。阿伯，你这网眼太大了，小鱼全跑了。后生姑娘，你竟会说咱们的话？小时候学过几句。你是岛那头新来的？是，一家5口。哎呀，难怪最近礁石滩那边有烟火气。单层网，网眼粗疏，难怪他们每天出海收获不多。郑伯，我教你们改一下网。改网？双层套网，外层大眼赶鱼，内层细眼兜底，捕获量至少翻1倍。明天试试，不好使算我的。顾姑娘，你那网法真管用，今天打的鱼比往常3天加起来还多。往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开口。姑娘你人真好。我要的不只是邻里关系，我要的是一条通往外界的路。郑伯，你们平时怎么买盐买布？每月初3，我划船去对岸县城卖鱼，顺带换些日用。对岸县城远吗？顺风半天就到。我等的机会来了。郑伯，下次去县城，帮我带点东西去卖。什么东西？您等着。这是盐，我自己晒的。这成色比县城盐铺的好上10倍不止。帮我带50斤去，找盐铺掌柜问问价。行，包在我身上。顾姑娘，这位是县城海源商行的周掌柜，他验了你的盐，非要亲自上岛来看看。鱼上工了。姑娘，这等成色的细盐，只有关盐局的贡盐才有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手艺。什么手艺能晒出这种盐？祖传的。姑娘开个价，1斤1两5钱，批发价，预工200斤。200斤？你当真能稳定供货？只多不少。好，这生意我做了。我有条件。姑娘请讲。我可以独家供货给你的海源商行，但你必须帮我打通沿海各港口的商路。姑娘，你乃流放罪臣之女，盐不认识主人，只认品质。您拿去卖，用您商行的名号，与顾家无关。爽快，就这么定。燕宁，这是真的？真的，以后每月都有25两家用，25两扩产，25两存起来。哥，盐田再扩2块，产量得跟上。妹妹，跟我学晒盐，我一个人忙不过来。爹，您帮我记账，进了多少盐，出了多少货，银子怎么花都得有数。所有人各就各位，日子开始转起来了。盐田走上正轨之后，第2步棋，南面前海湾水深2丈，水流平缓，海底是细沙，这是养珍珠蚌的绝佳环境。姐姐，这是做什么？养珍珠。珍珠？那种1颗值几十两银子的珍珠？上等的1颗值100两。你还会养珍珠？会。这东西多久能出珠？1年以上。那么久，值得等。1年后，这片海湾就是我的珍珠厂。1颗上等珍珠100两银子，50颗就是5000两。急什么？好东西都值得等。这又是什么？养海带，绳子泡海里，自己长，3个月能收。姐姐，你还有多少本事？是我不知道的。很多，慢慢看。晒干之后切成细丝，一部分留着自家吃，一部分托郑伯带去县城。药铺掌柜收了，说能入药，1斤干海带给300文，不算多，但胜在稳定。真正让我赚到第2桶金的是鱼露。上辈子阿公酿鱼露的方子，我记得一清二楚。新鲜小鱼洗净加粗盐，比例3比1，入陶缸密封，放在太阳底下暴晒，每隔3天开盖搅拌一次。6个月后，鱼肉彻底分解，滤出琥珀色的清清液体，那就是鱼露，鲜到骨头里的味道。
托郑伯带去县城。酒楼掌柜看到干贝和虾米的那一刻，眼睛都直了。这成色，这个头你要多少钱？干贝1斤5两，虾米1斤2两，鱿鱼干1斤1两，全要了。下月还有吗？有。姐姐，这是什么味道？失败的味道。雨水灌进去，盐度被稀释，整缸鱼全烂了。不是发酵的那种分解，是真的腐烂。倒掉，重来。重来？又要等6个月？3个月。为什么？上次失败是因为盐不够，这次我加大盐的比例，缸口用油布封死，再压上石头，雨水进不去。姐姐，你不难过吗？难过有什么用？找到原因，改了就行。第二批鱼乳，盐的比例从3比1调到2.5比1，缸口封了3层油布，上面压了2块大石头，这次没再出问题。顾姑娘，你那鱼露卖疯了！怎么说？县城最大的酒楼，掌柜尝了一口就拍桌子，问我还有多少，全包了。一瓶卖多少？3两银子，10瓶30两。还有个大户人家的太太，尝了鱼露拌面之后追着我问，这东西叫什么名字？还有没有？有，但产量有限，每月最多50瓶。50瓶也不够卖呀，不够才好。物以稀为贵，供不应求的东西才有涨价的底气。到第3个月末，我算了一笔账，海盐月入300两，海鲜干货月入80两，鱼露月入150两，海带月入15两，合计月收入545两白银。半年前我们被扔在这座岛上，身无分文，如今月入500多两，比父亲当年做官时的俸禄还高出3倍。燕宁，为父一辈子读圣贤书，做朝廷官，到头来养活一家人的是你。您的本事在朝堂上，我的本事在这片海里。你娘说的对，从头来过未必不好。姐姐，你说咱们还能回去吗？能。什么时候？等我想回去的时候。你现在不想回去？不想。这座岛，别人眼里的绝地，在我眼里是我的金矿，我的家。回去做什么？等我把这座岛经营成整片东海最值钱的地方，让所有人都知道，顾燕宁不是被流放的，顾燕宁是回家了。顾姑娘，出事了。说。朝廷颁了禁海令，禁止民间船只出海。什么？那盐和干货呢？谁的意思？明面上是兵部发的，说是防范海寇。东海最近有海寇？没有。那就不是防海寇，是冲着我来的。顾燕柔，禁海令，好大的手笔，切断海上通道，等于掐死我所有生意的命脉。盐运不出去，鱼露运不出去，干货烂在岛上，他以为这样就能把我困死。姐姐，怎么办？别慌。周掌柜，等一下，禁海令禁的是民船，官船呢？官船不在禁令范围内。那就行了。郑伯，姑娘，什么事？附近几个村子，一共多少户人家？大大小小13个村子，少说也有400-500户。禁海令一下，他们还能出海打鱼吗？不能出海，那大家伙吃什么？对，帮我联络各村村长，把人聚起来。姑娘，你要做什么？禁海令断的不是我一家的活路，是整条海岸线所有渔民的活路。400-500户人家，几千口人，一夜之间没了生计，这事闹大了，州府压不住。我明白了，我这就去。3天之内，13个村长全到齐。我没出面，这事不能有顾家的影子。郑伯出门召集，联名写了请愿书，奏折递到京城。姐姐，万一朝廷不理呢？会理的。你怎么这么确定？因为这道禁海令，蠢。禁海令是二皇子授意兵部颁的，借口防范海寇。可东海根本没有海寇活动记录，这种漏洞百出的政令，太子不可能视而不见。他要的是民心，不是一道蠢令。姑娘，禁海令废了，太子亲自驳回禁令，并下令彻查背后推手。还有一事，听说太子派了詹师傅一个叫方彦的主簿，专门负责查这件事儿。此人是太子心腹，手里有直奏之权。方彦，太子的人，能直接递话到太子面前的人，这条线以后用得上。姐姐，你太厉害了！不是我厉害，是那道禁令本身就站不住脚。
可如果没有你让渔民上书，那他可能还要多撑1个月。通知周掌柜，积压的货全部出岛，这个月的量翻倍补上。禁海令废了，但我知道这不是结束。顾艳柔不会只有一招，第一招是明面上的正令，失败了；第二招一定是暗地里的手段。哥从今天起夜里轮流守着。守什么？船。燕宁，船出事了。哪个天杀的干的？切口平滑是铁造，专业手法，不是乱敲，不是本地渔民的工具。怎么说？渔兄用弯口凿劈木头，这是直口平凿，铁匠制式。京城来的人。哥，带阿海华根搜岛。搜什么？人。他还在岛上。北面隐蔽，先搜那儿。谁派你来的？搜他身上。这就是证据，不用俏话，绑起来，关着。明早走商路送出去。姐姐，你怎么知道太子身边那个方燕会管这事儿？上次禁海令的事，太子下令彻查幕后推手，方燕就是负责查的人。你是故意把证据直接递到他手上？对，省得中间传手被人劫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姐姐你有时候挺可怕的。可怕什么？你好像什么都算到了。不是算到了，是顾艳柔的招数就那么几样，翻来覆去不过是断路下黑手，栽赃。他第一招断路失败了，第二招就一定是动手。那第三招呢？第三招等珍珠出水的时候就知道了。顾二姑娘，方师部，太子殿下让我来看看你们一家在岛上过得如何。方师部自己看，像不像食不果腹的样子？顾大小姐在京城哭诉，说你们一家在岛上衣不蔽体，朝不保夕。方主不觉得呢？不像。那就对了。尝尝。顾二姑娘，太子殿下让我问你一句话，请讲。冤案若有眉目，你是否愿意回京？眼下不愿。为何？我的珍珠蚌还有3个月出珠，走不开。顾二姑娘，太子殿下还让我转达，当初将顾家流放是罪证确凿，不得不为。若顾家当真蒙冤，只管拿出证据，可洗刷罪名。殿下这是让我自己找证据。殿下说这是给你们留的机会。劳烦方助补回去，转告太子殿下3件事。姑娘请讲。第一，顾家被流放半年，我在岛上开辟盐田，公盐沿海3县，养活附近13个渔村的渔民。第二，我与海员商行合作经商，每月缴税60两白银，为本县纳税第一。第三，当年那30万两赈灾银，绝非落入我父亲手中，只需彻查户部旧档，在核对二皇子府上开支流水，真相不难查明。你心里清楚，银子去了哪里？不过是猜测。猜测？我的猜测向来准。顾二姑娘，恕我直言，你的胆子比我见过的所有京城世家贵女都大。在荒岛上活得下来的人，胆子小不了。告辞。方主不且慢，带2斤鱼竿走。这是？不是行贿，是土特产。总不能让太子殿下以为东海孤岛上只有风浪和礁石。顾二姑娘，你是我见过最有意思的流放犯。过奖。太子陆琛冷静理智，杀伐果断。流放顾家，他没犹豫过。他不是坏人，只是被蒙蔽。如今线索送到了，查不查是他的事，而我要做的只有一件：把日子过好，把这座岛经营成谁都不敢动的铁桶，让所有人看清楚顾燕宁是什么人。姐姐，你刚才跟那个方助部说的3件事是不是故意的？什么意思？你明明可以直接说二皇子贪了赈灾银，为什么只说猜测？因为我没有证据。可你明明知道，知道和证明是2回事。我把方向指出来就够了，剩下的让太子自己去查。他查出来是他的功劳，他欠我们的人情也就更大。姐姐，你真的好可怕。谢谢夸奖。方燕走后1个月，日子照旧平稳地往前走。珍珠蚌还有2个月出珠，盐田扩到了5块，月产300斤。鱼露第2批出缸，
供不应求。直到那天，那是水师的船，像一把插在船头的刀。你就是顾燕宁？我是。王爷是来买盐的，还是买鱼干的？本王是靖海王陆恒，奉太子之命巡查东海海域。哦，巡查海域怎么巡到我家门口来了？听闻有人把一座孤岛经营成了聚宝棒，顺路看看。看完了？还没有。那王爷随意，我还有3排海带没收完。你的晒盐法从何处学来？祖传手艺。祖传？顾家是读书人家，哪来的晒盐手艺？外祖家传的。你一个人做这些？一家人一起。产量多少？盐月产300斤，鱼干200斤，鱼露50瓶。供给谁？海源商行。周元丰。王爷认识。东海沿岸做生意的，本王都认识。你这岛上没有防御？防什么？海寇。东海有海寇吗？以前没有，以后不好说。姐姐，那个人好凶。不是凶，是冷。他来干什么的？看看我是不是威胁。你威胁？一个流放犯把孤岛经营得风生水起，换谁掌管水师都得来看一眼。那他看完了觉得呢？不知道，但我猜他觉得有意思，不然不会问那么多。顾姑娘，我家王爷说这是多余的补剂，顺路放下。替我谢过王爷。为什么给咱们送东西？他说是顺路，你信吗？不信，但东西我收。做什么？屋顶太薄，台风季撑不住，所以加固。王爷，巡防还是施工？顺路。姐姐，王爷对你有意思？他只觉得我有用。有用？水师需要鱼干海盐，我能稳定供货。那他为什么总盯着你？你看错了。我没看错，今天他看了你6次，我数的。你闲得慌。我就是闲才数得清啊，6次姐姐，6次。睡觉。哦。顺路6次。睡觉。台风要来了！台风要来了！快把东西收进屋！我的珍珠蚌，母狮之蚌，养了快1年，再有2个月就能开蚌取珠。如果养殖架被台风掀翻，蚌被卷走，1年心血全完了。燕宁，你去哪儿？海湾，我去工地养殖架。你疯了！浪那么大！你不要命了？那不是蚌壳。什么？那是我全家明年的活路。下次台风来，你哪儿都不许去。我的蚌，我派人替你守。台风过境，损失不算大。鱼流因为加固过，扛住了。盐田被灌了海水，需要重新清理。养殖架断了2根绳，歪了3个竹筏，但蚌没丢，是鹿晗的人连夜下水固定的，是水师的打结法，粗糙但结实。顾姑娘，什么事？王爷让我转达一句话。说。水师常年在海上，将士们的鱼竿和海盐消耗极大，王爷想跟姑娘谈一桩长期合作。什么条件？水需以官价采购，姑娘的海盐和鱼竿按月结算。我的条件呢？王爷说，姑娘尽管开。水师船只每月帮我运一批货去对岸港口，走官船通道，不受任何禁令限制。这……回去问你家王爷。王爷原话，他倒是会借势。替我回一句。姑娘请讲。各取所需。从那天起，顾家海盐正式成为东海水师军需供应商，每月水师派船来取货，顺带帮我把商货运去对岸。走的是官船通道，任何禁令管不着，任何人拦不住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从今往后，谁想动我的生意，得先掂量一下动得了水师的军需供应商吗？姐姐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
什么？台风那天你冲去海湾，是不是知道他的船在附近？我怎么可能知道？台风天他在不在？那你不怕死吗？怕，但更怕穷。真的？真的。那他裹在你身上的那件外袍呢？还了。什么时候还的？我怎么没看见？你问题太多了。睡觉。姐姐，你脸红了？没有，是晒的。珍珠蚌养满1年，开蚌那天，全家人围在海边。这是珍珠。继续开。燕宁，这一颗值多少钱？1000两。顾姑娘，这批珠子送去京城，能在贵妇圈引发疯抢。我知道。你打算怎么卖？不急着全卖，留10颗最好的，我另有用处。什么用处？以后你就知道了。最终定价，上等品每颗120两，中等品每颗60两，副品每颗20两。这一批珍珠总价4600两，加上盐和鱼干的收入，顾家如今的身家已超过京城大半数中等官宦人家。珍珠入京用的是东海明珠的名号，周掌柜把最漂亮的几颗送去京城顶级珠宝铺寄售，不到3天全部售罄。买走最贵那串的是太后身边的嬷嬷。太后戴了那项链，宫宴上都问产地。太后怎么说的？说比南海贡珠好。嬷嬷答：东海小岛，姑娘自己养殖。该知道的人都会知道。果然，消息传到顾燕柔耳朵里，不超过2天，周掌柜的人汇报，有个叫碧桃的丫鬟去珠宝铺打探了3次，问货源，问供货商，问背后东家。碧桃，顾燕柔的贴身丫鬟，她查到货源是海源商行，但再往下查不到了。商行挂的是我的名字。他会猜到是我，那怎么办？让他猜，栽了才会急，急了才会出昏招。顾二姑娘，有人向朝廷弹劾顾家流放犯私采东海关珠，罪加1等。弹劾奏折由御史台柳御史所呈，但措辞与其平日文风不符，宜为代笔。姐姐，笑什么？你被弹劾了！我笑他蠢。蠢？这罪名要是坐实了，坐不实。珍珠属于海产贡品，天然采捞确实算盗取官物，但我的珍珠不是天然的。什么意思？我是人工养殖的，自己投苗，自己插核，自己养了1整年。人工养殖的珍珠不算官物？不算，那是我们自己养的。那他这个弹劾废纸一张，但废纸也得正经应对。证据交给方燕，方向我来指，路让太子自己去走，弹劾驳回。但这只是明面上的结果，暗地里，方燕顺着我那句话查了下去。弹劾奏折笔迹鉴定结果已出，非柳御史亲笔，代笔之人笔迹与顾燕柔此前呈调户部的文书高度吻合。太子殿下已下令调取户部地字号库房旧档。另二皇子府上近3年开支流水已在核查中，初步发现有10万两来路不明的银两，经由皮货商行转入，每一个字都在我预料之中。但真正看到白纸黑字写出来的时候，还是长长吐了一口气。3年了，这笔账终于要算清了。接下来的1个月，消息像潮水涌来。第一波，户部库房被查封，太子亲自开锁，赈灾银缺10万两。第二波，二皇子名下皮货商行账册被查获，10万两银子的流向清清楚楚，从户部出，经皮货商行转手，最终进了二皇子私账，其中3万两用于收买朝中6名官员，徐散一人去向不明，以各种名目赏赐给了身边人，包括顾燕柔。第三波，笔迹鉴定最终结果，当年那份把罪名扣在我父亲头上的假账册，笔迹鉴定结果出炉，与顾燕柔亲笔舞迹吻合度极高。爹，冤案要翻了。3年了。3年。燕宁，谢谢你。
谢什么？您是我爹。这样的日子，我已经有10几年没有过了。一家人坐在一起，喝着热粥。我不喜欢喝粥，我喜欢吃烤生蚝。等这边的事情结束了，我就回来住。这是他被流放以来吃的最多的一次。有些东西不需要说，一家人坐在一起吃一顿安心饭，这就够了。二皇子被禁足，户部尚书下狱，顾晏柔入宫对质，太后审问的经过被一字不漏写下，像早猜到结局的戏。你可曾参与伪造罪证，陷害亲生父亲？民女从未做过此事。户部尚书供词之中3次提及你的名字，定是他蓄意栽赃。笔迹鉴定结果，你作何解释？民女冤枉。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要狡辩到几时？身为顾家嫡女，构陷至亲，勾结皇子，所作所为罪无可赦。即日起，逐出顾氏族谱，贬为庶民，永世不得恢复。这出戏终于落幕了。姐姐，顾晏柔被逐出族谱了。我知道了。你怎么这么平静？不然呢？你不高兴吗？高兴，但我还有50瓶鱼露要装。帮忙还是继续站着看？姐姐，你就不能表现得激动一点吗？激动有什么用？他落到这步田地是他自己选的，可他害了咱们全家，所以他付出代价了。顾晏柔的事到此为止，往后他过什么日子跟我无关。你真的不恨他？恨太耗心神。我还有正事要做。二皇子被废为庶人，发配西北。顾晏柔无处可去，投奔了生母魏氏。魏氏把他送进安堂，抄经悔过，不许出门。姑娘，碧桃走投无路，辗转找到了我，他求我带个话，问姑娘能否收留。让他来岛上，铺子里缺人手。姑娘当真？他可是顾晏柔的人。他是个丫鬟，主子做的事跟他没关系。万一他心怀不轨？一个无家可归的丫鬟能有什么不轨？给他口饭吃，让他干活。二姑娘，求你收留我。起来，明天开始去晒鱼架帮忙，日出开工，日落收工。谢二姑娘大恩。不是大恩，是缺人手。姐姐，又怎么了？你收留碧桃，是不是故意让京城那边的人看到？看到什么？看到你大度。我不是大度，我是真缺人手。那你为什么笑？我没笑。你嘴角翘了。风吹的。顾二姑娘，太子殿下问冤案已昭雪，顾家是否准备回京？暂不回京。为何？太子殿下看完你的回信，笑了。海带收完了，鱼露最后一批装坛封好，盐田交给郑伯打理，养殖场留了阿海看管。姑娘，若在京城过得不顺心，只管回来，这岛永远有你的位置。郑伯，我不是走了不回来，盐田、养殖场、商铺全留着，岛是我的家，我只是回去办点事。顾姑娘，你放心走，谁敢动岛上的东西，我拿鱼叉扎他。行，等我回来请你吃鱼露拌面。1年半前我被扔在这里等死，1年半后我把这里变成了聚宝盆。走吧，京城还有账没算完。燕宁，嫁妆还追究吗？追究，那是您的东西，一件都不能少。可他怕是拿不出来了。拿不出就折银子赔。娘，那些嫁妆是外祖父留给您的，您心疼他，他当初可心疼过您。第2天一早他去了。怎么说的？他说东西都在，让我改日再去清点。托自己。你怎么知道？他手里没东西了，拖1天是1天。那怎么办？明天我跟您一起去。燕宁，你来了。清单带了，一件件对。何必这么急？对。缺41件。红珊瑚没了，这些东西呢？丢了，丢了。安堂简陋，保管不善。顾晏柔，红珊瑚头面是外祖父花3000两从南洋商人手里买的。你告诉我，他怎么会丢了？3日之内原物归还，或折银3000两赔偿。我没有3000两。那就去大理寺说。嫁妆清单有官府存档，
渐渐有据可查。顾燕宁，你非要赶尽！3天。他哪来的钱？变卖了首饰衣物，能当的全当了。那他现在跟我没关系了。哥，你需要跑一趟。去哪儿？回岛押运盐和鱼露，走水师通道找阿海。就我一个人？你一个人，我得盯着铺面。路上万一出事？不会，水师的船谁敢拦？那到了岛上呢？郑伯他们认我吗？你去了就说是我哥，郑伯见过你。万一货量对不上，账本在阿海那里，你对着清点就行。数目不对就不装船，回来告诉我。行，我去。盐300斤，鱼露50瓶，干货200斤，1斤不少，1瓶不差。怎么样？顺利。郑伯还让我带了2筐鲜虾回来，说给你尝鲜。辛苦了。不辛苦。妹妹，以后这条线我来跑，你专心管铺子和京城的事。行，从那以后，岛上到京城的货运线全是兄长在跑，每月1趟风雨无阻。我负责赚钱，他负责把钱运到该去的地方，配合得刚刚好。京城东市，寸土寸金，就这里了。妹妹，盐摆好了，鱼肉也上架了，还差什么？差客人。这盐怎么这么白？东海精致细盐，日晒3蒸法所得，比关盐局的粗盐细3倍。多少钱？1斤1两5钱。关盐局的粗盐1斤2两，你这个比关盐还便宜，品质更好，价格更低。给我来10斤。开门红！3天之内，宁海坊的精致海盐在东市传开了，比关盐白，比关盐细，比关盐便宜。主妇们奔走相告，排队来买。姑娘，这鱼露你还有多少？我全要了。每月50瓶，不多不少。50瓶不够啊！不够才好。每月30瓶，预付半年款。1个月后，海盐月销800斤，收入1200两；珍珠首饰卖出11件，收入3400两；鱼露月销50瓶，收入150两；海鲜干货月销300斤，收入400两，合计月入5150两。刨去铺租、人工、运输成本，净利3800两。3个月内，宁海坊成了东市最火的铺子，火了就有人眼红。第一个找上门的是关盐局的人。这铺子卖的盐有关盐局的许可文书吗？有。这上面写的是调味细盐，不是食用粗盐。对，我卖的就是调味细盐。调味细盐用于烹饪调味的精致盐品，与关盐局管辖的食用粗盐不属同一品类。这大人可以去查律法，调味品类不归盐政管辖。我家大人请姑娘喝杯茶。哪位大人？盐运使韩大人。韩承德，掌管整条沿海盐路，粗盐垄断内陆几10年，暴力惊人。精盐动了他的蛋糕。以前没有，以后不好说。原来说的是这个，他那时候就知道我的盐一旦入京，会捅马窝窝。替我谢过韩大人，茶就不喝了，铺子里忙。顾姑娘，我家大人说了，有些事坐下来谈比较好。没什么好谈的，我卖我的调味细盐，不碍盐政的事。姑娘年轻，有些事不是律法说了算的。师爷这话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提醒姑娘，京城做生意得讲。我守法经营，照庄纳税，这就是我的规矩。怎么了？今天有人在码头拦了咱们的货船，说要查验货物，扣了整整3天才放行。3天？等放行的时候，船舱里那批鱼露15瓶碎了，海鲜干货受了潮，大半都废了。损失多少？鱼露45两，干货少说60两，加上酒楼那边等不及，退了这个月的订单。退了多少？30瓶鱼露的单子，掌柜说他等不了，从别家进了酱料顶上。100多两银子，加上一个长期客户，不算伤筋动骨，但确实疼。韩承德的人怎么办？他下次还能扣？他扣不了第2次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的货从下个月开始走水师官船通道。陆恒，你早就想到会有这一天。韩承德垄断盐路几10年，我一进京就动了他的利益，他不跳才怪。放心，
你没什么值得我算计的。谢谢。韩承德告你扰乱严政，折子递上去了。递了。户部查了文书，戏言不归严政管。驳回了。驳回了。韩承德气得摔了茶杯。他还会有下一步，他在明面上动不了我，就会走暗路。等着看吧。暗路。字迹我认得，像刀刻在纸上。陆恒。下次来京城，请你吃鱼露拌面。姐姐，你在给谁写信？客户。什么客户值得你对着纸笑？我没笑。你笑了，嘴角翘的。你眼花。我15岁，眼睛好得很。去把明天要发的货清点一下。哦，姐姐，是那个王爷吧？出去。下次来京城，请你吃鱼露拌面。陆恒回京了，说是述职，水师将领3年述职1次，他去年才试过，今年又来。1瓶鱼露，3两银子，还要别的？没了。那王爷慢走。1瓶鱼露。王爷，上次那瓶喝完了。3天喝完1瓶鱼露，那东西咸得要命，1瓶正常人能吃2个月。王爷今天不忙？述职完了，等批复。等批复来我铺子里等。顺路。又是顺路。那个人又来了。他到底要干什么？买鱼露。买鱼露需要站半个时辰。可能在挑。你们就1种鱼露？那可能在比价。顾衍宁，你是不是故意气我？哥，你去把后院的干贝搬出来上架。别转移话题。搬。中秋夜，我的旗舰停在东码头。然后呢？海上月色好。所以你来。几时？虚实。行。他说什么了？约我看月亮。哥，干贝搬完了吗？顾衍宁，看起来不太一样。来了。坐。我认得，这是我第一批开蚌时最大最圆的那颗，我留了10颗最好的梅脉。这颗，我以为在周掌柜那里锁着。你什么时候？托周掌柜私下留的。他没跟我说。我让他别说。你要这个做什么？顾衍宁，我不是来买盐的。我知道。也不是来巡访的。我也知道。从第一次在浅滩看到你收海带开始，这辈子我的船只想停在你的岸边。很久没有这种感觉了，上辈子没有过，这辈子也是头一次。陆恒，你以后买鱼露能不能别只买1瓶？我还以为你是来找茬的。所以你答应了？答应什么？答应跟我在一起。我答应你别只买1瓶鱼露。这不是一个意思吗？不是，一个是感情问题，一个是销量问题。顾衍宁，你能不能正经一次？好，正经的，我愿意。之后的日子，陆恒开始明目张胆地出入宁海坊，不是来买鱼露了，是来帮忙。你站那儿挡光了，再挪。陆恒，到底是来帮忙的还是添乱的？帮忙。帮什么？帮这个。出去。不出去，教我。水师将领还学织网，技多不压身。这里绕过去，从下面穿上来。学会了。你什么都没学会。学会了一样。什么？怎么让你主动牵我的手？陆恒，你放开！不放。我哥在后面看着呢。让他看。你对我妹妹做了什么？学织网。织网需要十指相扣。需要。新式织法。我怎么没听说过？水师内部的。哥，你冷静。我冷静不了。顾延宁，你给我过来。顾兄，改日登门提亲。你说什么？求亲，你觉得哪天合适？你问过我了吗？刚才问了。你什么时候问的？你握我手的时候。
那是在教你织网。我理解为同意了。陆恒，在提亲的事还没赢，麻烦先来了。朝中有人上奏，靖海王与流放罪臣之女过从甚密，有损皇家体面。太后召了靖年王入宫训话，太后给他挑了3位名门贵女，让他择一迎娶。他怎么说的？靖韩王跪地不起，说此生只娶一人，若不允，情愿交出水师兵权，做一介布衣。他疯了！太后原话，为了一个罪臣之女，你连王位都不要了。我父亲已经平反了，什么罪臣之女？太后的意思是门第不够。他还说了什么？靖农王原话，顾家冤案已昭雪，她不是罪臣之女，她是养活了东海3万将士的人，是让万民吃上平价盐的人。儿臣配不上她，她不曾配不上任何人。太后什么态度？沉默了很久，让她退下了，没有明确表态，没有明确拒绝。没有，但也没有答应。我知道了。宁海坊当月所有珍珠首饰订单暂停发货。姑娘，这批订单里有30%是后宫嫔妃和京城贵妇的单子。我知道，暂停。这会不会得罪人？会。那你还停。第1天没动静，第2天，太后身边的嬷嬷递了帖子来问候，3位公主的贴身女官也来了，6位一品诰命夫人的帖子堆满了柜台，全是来问同一件事：珍珠首饰什么时候恢复供货？宁海坊近日盘点库存，暂停营业，恢复时间另行通知。第3天，京城贵妇圈炸了。顾姑娘，太后娘娘问铺子何时恢复？快了，最近事多，心里不太安定，没心思做生意。太后传了一句话出来，哀家不过随口一说，靖韩王的婚事，她自己做主便是。姐姐，你刚才是不是用珍珠逼宫了太后？不是逼宫，那是什么？是让她知道，我不是任人摆布的棋子。通知周掌柜，明天恢复供货。这就恢复了？目的达到了。为什么不恢复？做生意的人不跟钱过不去。堂堂靖韩王翻我家后院的墙，你不走门？你哥守在门口。听说你停了3天货。为了我？为了我自己。我说过，我可以交出兵权。我知道，但不需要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能自己解决。陆恒，我不需要你为我放弃任何东西。你是靖韩王，你该守着你的海。我只是不想让你受委屈。我没受委屈，太后已经松口了。顾艳宁，嫁给我。你还没提亲呢。明天就去。我哥会打你。他打不过我。你能不能别这么自信？能，但没必要。那就明天。顾姑娘，岛上被海寇袭了，盐田被烧了2块，养殖架被砍断了一半，3个渔民被掳走，郑伯受了伤。什么时候的事？3天前，水路送来耽搁了。东海哪儿来的海寇？不知道，来了3条船，烧抢完就跑。盐田，养殖架，那是我1年半的心血。信里还说了什么？郑伯受伤倒地的时候，听见领头的人说话。说什么？说的是京城官话，不是海寇。不是海寇？不是，是人假扮的。妹妹，我跟你一起回岛。不急，不急，盐田都烧了。烧了可以重建，人没事就行。姐姐，谁干的？猜猜。韩承德。你比你哥聪明。我也猜到了，我只是没说。哥，你去码头盯着，看最近3天有没有大批船只异常出港。你要干什么？写信，岛上遭袭，假海寇，说京城话，船上用的铁锚是官造制式。就写3行。够了。你不加一句我很担心，或者判速归什么的？为什么要加？增进感情。这是军情，不是情书。那你什么时候给他写情书？出去。靖韩王连夜出海了。这么快？他接到你的信，一刻都没耽搁。看吧，3行字比情书管用。顾姑娘，你不担心吗？担心什么？他带兵出海，万一……他是靖海王，东海是他的地盘。
嘴上说不担心，手里的笔都攥断了。风大，手冷。姐姐，现在是6月。出去。陆恒在东南方向一处暗礁海域围堵了那3条船，全部俘获，一个没跑。匪首被押回来审讯，招了幕后指使者盐运使韩崇德。韩崇德，就是之前派人来找茬的那个。对，他为什么要派人烧你的盐田？因为我的精致海盐冲垮了他垄断几10年的暴利，所以他花钱雇人假扮海寇。不只是花钱，他勾结了被废2皇子的旧部，出资组建假海寇，目的是彻底摧毁我在岛上的产业根基。盐田没了，珍珠行没了，我就断了货源。断了货源，宁海坊就是空壳。他在趁机低价收购沿海沿路，恢复垄断。所以他花了大价钱，雇了一帮人，坐了3条船，跑了几百里路，就为了烧姐姐的盐田。对，他不觉得亏吗？等他垄断恢复了，1年赚回来10倍。那他现在亏大了，亏到姥姥家了。但事情没完，韩承德被查的消息还没传开，岛上又出事了。阿海的第2封信残余匪土，韩承德的主力被陆恒端了，但还有漏网之鱼，趁陆恒主力不在，最后一搏。哥，收拾东西回岛。现在？姐姐，我也去，你别让我留下。上次你们走了，我在京城急得3天没睡，不如跟着去，起码急得明白。行，但到了岛上听指挥。听。姑娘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伤怎么样？皮外伤，不碍事。那些人呢？跑了7、8个，往北面山里钻了。阿培带人去追，没追上。别追了。为什么？他们跑不掉。这是岛，四面是海，他们没有船，出不去。郑伯，疼不疼？不疼不疼，姑娘手轻。那我再紧一点。哎呦，您刚说不疼的。轻点轻点。1年半的心血毁了1/3。阿海，在，把所有渔民召集起来。做什么？布防，他们还会来。这座岛我住了1年半，每一块礁石，每一条小路，都熟得不能再熟。能登岸的地方只有3处：南面沙滩，东面礁石滩，西面红树林边的浅水区，北面是悬崖峭壁，不可能上来。东面礁石滩设半绳陷阱，绳子绑在礁石之间，离地1尺，夜里看不见。南面沙滩浅水区埋尖竹桩，退潮时埋进去，涨潮时淹没，人踩上去不行了。西面红树林入口，隔待渔民守住。你什么时候学的这些？常识。这不是常识，这是打仗。打仗也是常识，知道敌人从哪儿来，堵住就行。那你呢？你在哪儿？最高处，北面山顶的瞭望台。你上去干什么？指挥。我呢？你别说让我待在鱼寮。你负责给郑伯和娘看家，万一有人绕到鱼寮那边，你第一时间点火发信号。就看家，看家是最重要的。家里有爹娘有伤员，你守不住，打赢了也没意义。行，我守。这干什么？万一有人来，我拿锅砸他。你砸得动吗？砸不动，我就烧开水泼他。行，随你。一支朝东举，东面有敌；一支朝南举，南面有敌。2支同时举，全面戒备。他们一定会趁夜动手，没有船，没有补给，拖下去只有死路一条。今晚是他们最后的机会。7个人，分成2路，4个往东，3个往南。别动！妹妹，全抓住了，一个没跑。辛苦了。不辛苦，痛快。姐姐，我这边没人来。那就对了。可是我烧了一锅开水，白烧了。没白烧，一会儿煮粥。行吧。姐姐，你头发上有树叶。还有蜘蛛网。你这样子要是让靖海王看见，来不及说了。
闭嘴！下次打仗，跟我一起。你来得太慢，鱼竿都快被他们烧完了。哥，你看，他在给姐姐摘树叶。我看见了，别说话。好甜！闭嘴！伤着没有？没有。骗人！蹭的，不深。陆恒，我真的没事。但我不想看到你受伤，以后都不想。哥，我要哭了。你哭什么？太甜了，齁的。能不能安静一会儿？韩崇德落网，大理寺抄家，查出贪墨盐税银两40万两。太子借此整顿盐政，废除关盐局垄断旧制，民间精制盐合法经营，从此有了明文律法保护。我的海盐再也不用打调味细盐的擦边球，名正言顺，行销天下。姐姐，盐田重建好了，养殖架呢？全部恢复了，新爆苗也下水了。好，毁了可以重建，断了可以重来。这座岛教会我的第一件事就是，海水退了还会涨，太阳落了还会升，没有什么是真正毁得掉的，只要人还在。顾姑娘，宁海坊在沿海6个港口的分号批文下来了，这么快？太子亲批的，算是对你的补偿。补偿什么？你替朝廷揪出了一个贪了40万两的盐运使，那是你揪出来的，线索是你给的。陆恒，提亲的事你还记得吧？记得。什么时候来？明天。我哥真的会打你？打不过我。你每次都这么说。因为每次都是事实。姐姐，他说明天提亲。你怎么又在偷听？我没偷听，你们说话声音太大了。哪里大了？反正我听见了。王爷，明天提亲，你准备了什么聘礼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能提前透露一样吗？不能。一样都不行？不行。那我猜有珍珠。姐姐，有珍珠，她嘴角动了。顾燕如在。明天提亲的时候，你负责端茶。为什么是我端茶？因为你话太多，嘴里含着茶杯就收不了了。姐姐，你好过分！顾兄，我来提亲。谁答应你了？他答应的。我什么时候？昨天。你昨天问的是什么时候来，不是问我同不同意。你问我什么时候来，就是同意了。这什么逻辑？正常逻辑。顾艳宁，你能不能提前跟我商量一下？哥，你就别挣扎了。姐姐的事什么时候轮到你做主过？你闭嘴！我说的是事实啊。进来坐吧。爹，人家都抬着聘礼来了，总不能让人站门外。第1台南海珊瑚，第2台东海夜明珠，第3台百年沉香木，第4台蜀锦20匹，第5台黄金500两，第6台白银3000两，第7台羊床地契，京城郊外300亩。7台了，还有1台呢。我认得这些珍珠，全是我亲手养的蚌。我就说有珍珠。这些珠子，我让周掌柜留的，每一批开报，我都让他留几颗最好的。攒了多久？从第1批开报到现在，1年半。1年半，从他第1次登岛起，他就开始攒了。那时候我们连话都没说过几句。陆恒，你从什么时候开始打算的？从浅滩上看见你收海盗的时候。那时候你连我名字都不知道。知道，上岛之前就查过了。哥，你脸色好难看。你再说一句试试。我就说一句，你输了。我跟谁比了？跟他比啊，你连姑娘手都没牵过。顾艳茹，靖海王在。我女儿脾气不好，我知道。她主意大，谁的话都不听。我知道。她1年有半年想待在海岛上，我陪她。你是靖海王，水师怎么办？水师在海上，岛也在海上，不冲突。行，爹，你妹妹自己愿意，我拦什么？你真愿意？
我愿意，但我有条件。你说婚后每年至少3个月住在岛上，我离不开那片海。5个月？我说3个月，你还往上加？3个月太短，那就5个月。成交。成交！你能不能安静？哥，你手上有包子渣。那是你的包子渣。婚期定在1个月后，太子亲自下旨赐婚，算是给了最高规格的体面。太后没说什么，只送了一对玉如意，算是默认了。姐姐，婚礼在哪儿办？海上。海上婚礼？是陆恒的主意。他说我是海上长大的人，婚礼就该在海上办。我要当伴娘。你连伴娘是什么都不知道？不知道，但我要当。行，你负责撒花。撒什么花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姐姐，嫁衣要不要改？腰那里好像松了。不用改。可是你最近瘦了。没瘦。你紧张了？没有。你手在抖。冷的。姐姐，现在是7月，出去。姐姐，你会很好看的。我知道。比珍珠还好看。出去。走了走了。这就是你要撒的花。岛上没有花圃，我自己摘的。好看吧？还行。什么叫还行？我摘了1下午，手都扎破了。好看，很好看。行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姐姐，你开心吗？那就好，你值得的。天，走吧。去哪儿？回家。好啊！严肃点儿，我高兴吗？顾艳宁，当初你说各取所需，如今我想改一改条件。改什么？我不要你的盐，不要你的鱼竿，不要你的珍珠，我只要你。这片海，这只水狮，这个人，从今往后都是你的。陆恒，你知道我最开始为什么愿意和你合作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你是唯一一个台风天跳进海里救我，却骂我不要命的人。别人都觉得我厉害，我能干，我无所不能，只有你会担心我受伤。好，我嫁你。每一颗都是我亲手养出来的，每一颗都是他替我攒下的。顾艳宁，以后不许台风天往海里冲了。那我的棒怎么办？我派100个人替你守。100个够吗？不够就200。行吧。花洒完了，我没花了。别撒了，过来。哥，你也哭了？没有，沙子迷眼了。沙滩上哪来的沙子迷眼？风吹的。哦，好啊！顾姑娘大喜，王爷大喜，以后鱼竿还是原价吧。累吗？还好。饿吗？有点。我让人去热粥。不用，妹妹塞给我的，说怕我饿。你妹妹不错，她话多。话多的人心细。你今天夸她，明天她能上天。那就让她上。陆恒，这辈子谢谢你。不用谢，以后的日子还长。还长。这座岛，我的岛，如今是我们的岛。婚后第1年，陆恒说5个月住在岛上，他没食言。每年开春到入秋，我们都在岛上。他处理水师军务，我打理盐田养殖岛上。白天各忙各的，傍晚一起坐在沙滩上看日落。你往左滑。我在往左滑。那是右。陆恒，你平时在船上不划桨的吧？本王的船有300个桨手，所以你就是坐着的。站着的。那你今天学学滑。你别笑。我没笑。你再笑。好吧，我在笑。靖海王不会划船，这事儿传出去，你的兵会哭的。所以你不许传出去。那得看你表现。什么表现？把那个鱼笼拎上来。
这个表现够吗？及格。姐姐，今天吃什么？你自己不会做，我做的没你好吃。那你学。我学了，学不会。你是学不会还是懒得学？都有。又来了。王爷早，今天有鱼粥吗？有，但你得帮你姐去收海带。成交。你什么时候学会跟他讨价还价了？跟你学的。我什么时候？你跟所有人都讨价还价。那叫谈条件。一样。不一样。一样。你今天早上吃错药了？没有，心情好。为什么心情好？因为你在。油嘴滑舌。实话。吃你的粥。婚后第3年，明海坊在沿海6个港口全部开设分号，精致海盐长销内陆13省，珍珠养殖规模扩大3倍，年产上等珍珠300颗。鱼露成了京城家家户户厨房里的必备品，海带养殖技术推广到整条海岸线，沿海渔民多了一条稳定收入，月流水突破10000两。我在岛上建了一座造船坊，不造战船，造商船。第一支属于宁海坊的海上贸易船队从这里起航。你能不能坐下？坐不住。你打仗的时候也这样？打仗没这么紧张。你认真的？打仗输了可以再来，这个不能。怎么样？活着呢。我问你怎么样？我也活着。堂堂靖海王，手都在抖。陆恒，你儿子你不看一眼？像你。哪里像我？嗓门大。陆恒，你找打！让我看，好丑。刚出生都这样。真的吗？那我小时候也这么丑？你比这个丑。姐姐，开玩笑的，你小时候挺好看。那这个以后也能好看吗？看他爹的基因。有希望。谢谢。爹，我学不会。再来。可是好难。你娘3岁就会了。娘，真的吗？假的，我5岁才学会。你爹骗你。不过你爹到现在也没学会，所以你比他强，真的。我明明学会了。你学会的是怎么趁机牵我的手，算，那不算，不算。爹娘，你们在吵架吗？没有，没有。每次都说没有。婚后第7年，朝中御朝上奏，靖海王常年不在京城，有失体统。陆恒回了一行字：本王的职责是靖海，不在海上，难道在京城靖？太子陆琛看到奏折，笑了，批了个准。谁的信？燕如的。说什么了？说你买了8瓶鱼粒。不够吗？下次买10瓶。你到底能吃多少鱼露？不是我吃，是将士们吃。那你跟方燕说什么支持王妃生意？他连这个都写信告诉你？他什么都告诉我。以后少跟他通信。为什么？他嘴太碎。那是我妹妹。我知道，但他嘴太碎。你是不是怕他把你的糗事都告诉我？我没有糗事。 8瓶鱼露不算糗事儿？那是支持。行了行了，支持生意，我知道了。婚后第10年，宁海坊已经是东海最大的海上贸易商皇，精致海盐强销13省，珍珠远方海外诸国，鱼露成了举国皆知的调味票。海带养殖技术惠及整条海岸线上万户渔民。我在海岛上建起了一座灯塔，3丈高，青石垒处，塔顶日夜燃着长明灯火，夜间为所有过往船只指引方向。当年那座荒芜孤岛，如今是东海最繁华的贸易港口。看什么？看海。好看吗？好看，看了10年，还是好看。当初被流放到这里，后悔吗？你猜？不后悔。答对了。这座岛是我上辈子的家，这辈子的家，下辈子。下辈子我还把你流放到这里。陆恒，你找打！娘，我学会了，好样的！你爹厉害吧？比你爹厉害100倍。我真的会织。不会。会。那你现在织一个给我看。改天。就知道，当年我被扔在这座岛上的时候，所有人都以为我会死在这里，可我没有。我在这里活了下来，活得比任何人都好。这座岛
照亮了我的整个人生。